头的品质还有骨头的量变差，最后导致骨折。只要有断的，不管你骨密度多少，都叫做骨质疏松。本来大家到了30-40岁，骨密度上每年0.5到1，慢慢掉。停经后妇女比较困难，差不多6年，每年是3%在掉。所以不管怎么样，你到了某个年纪，你的骨质疏松的风险就很高。好，比如说你可以用1分钟骨质疏松危险因子的量表，这里面有19题，上面只要任何一题写 yes， 那就应该给医生看。如果你已经有骨质疏松，吃钙跟维他命 D 有用吗？答案是不够。所有的研究告诉我们说，如果你已经到了骨质疏松的地步，你一定要用骨质疏松的药物，它都会长骨密度。重点不是在骨密度，它预防骨折，就是让骨折不会变第2次骨折，所以就会让你未来不要再断。骨松最后的结果是断，只要你不断，你就会安心。好，欢迎您来到健康大前线，我是节目主持人钱子。很多人说年纪大了可能会骨质疏松，可是什么叫做骨松？我们自己会有感觉吗？还是说跌倒才知道？我们今天为您请到的是台大医院北护分院的院长詹鼎正院长，医师好。主持人好，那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院长，我刚刚提的，可能有些人觉得说40几岁或者50岁这个一跌倒发现，怎么小小的跌倒骨头就断了？是，那叫骨松吗？我们先来讲骨质疏松的定义，好不好？好，它的意思是说骨头的品质还有骨头的量变差，最后导致骨折。而且这个骨折，比如说我被车子撞断，这不算嘛？哈，我就是轻轻的跌倒，然后这样子就会造成骨折的，叫做低创伤骨折，或者叫脆弱性骨折。好，如果有断，不管你骨密度，好，我们都叫骨质疏松。好，那断哪里也很重要哈。常见的有4个位置。好，第一个是手腕。OK。好，你往前跌下去。好，去撑。这种是比较年轻的人。因为大部分年轻人反应比较好，所以我跌倒是往前，对，是吧？哈，所以你刚才讲的40-50岁的，大半是这个。OK， 再来年老一点点的，他可能跌的时候侧一点点，是断这边，手臂会断。好，手臂好。再年长一点点的，他断的时候整个侧身会断髋部。哦，还有一种大家比较没有感觉的，好，它叫做脊椎的压迫性骨折。它那个不是真的断掉，它是扁掉。我们脊椎通常是方形的。然后呢，它就因为重力，或者说打哈欠或干嘛或折到，它变成扁的。那个叫压迫性骨折。那这一种的跟前面不一样，前面通常要跌倒才会断，这种人常常大家都不知道，你可能就是觉得说我为什么变矮了？说假劳豆丢的是安呢？很多人就是这样。所以我们如果发现说你现在比以前的身高矮了超过4公分，我们就会建议你去做一个脊椎的 X 光。看有没有哪些骨折已经扁掉了。扁了。研究告诉我们说，100个已经扁掉的人，只有1/4的人有不舒服。所以你如果没有去筛检，没有去干嘛，其实没有什么症状，没有什么症状。所以刚才讲骨质疏松的定义，只要有断的，不管你骨密度多少，都叫做骨质疏松。好，再来没有断的。我们就要用一个机器，大家应该都有去那个药房，对不对？它就有一个机器让你脚跨上去，然后有一个超音波做一做。那个机器只能做筛检，因为它没有那么准。如果要做的话，要去医院或者有一些诊所有买，叫做双能量 X 光吸收仪。那个就骨密度的机器，要做2个部位，一样做髋部，然后再做脊椎。好，那这2个部位会给你2个数字。好，假设譬如说髋部-2，脊椎-3。那我们就用最低的那个数字，好，所以你今天的骨密度就会是-3。那我们怎样说一个人的标准呢？我们是用你的骨密度比上白种人女生的骨密度，那比出来有一个统计值叫 T 值，这个 T 值我们会分3段，如果比-1还好的是正常，-1到-2.5的叫低骨量或者是骨质缺少，小于等于-2.5的叫骨质疏松。那还有一个更惨的，比-3还烂的，叫严重骨质疏松。那如果自己已经是骨质疏松了，我应该要怎么样补钙？很多人说多喝牛奶，多吃小鱼干，有用吗？我们先分2段，不管是什么问题，我们都希望说年轻就要预防。所以年轻要固骨本。那固骨本最重要的事情呢，就是不能太瘦。那因为呢，如果瘦的人很容易骨质疏松。可是年轻的女生都想要变瘦啊。对，所以我们要跟她苦口婆心，说
一点点瘦 OK 的，但不能太瘦哈。因为什么叫太瘦？太瘦我们是希望说身体质量指数不要小于18.5哈。不过这也蛮难达到的啦哈，因为你这样可能172公分只有40几公斤啊，这真的是很瘦很瘦哈。但是很多的模特啦或什么这个可能就真的是这样很瘦。艺人啊，所以我们就是说不能太瘦哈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一样抽烟非常不好不要抽烟。是，那喝酒以前的统计是说，男生小于3杯，女生小于2杯，一天吗？一天。可是最近的想法是说，真的喝酒都不好了，所以慢慢的是希望说，能不喝酒尽量不要喝酒。好，再来要补充钙，维他命 D、蛋白质。好，那钙呢，每天要有1200毫克。维他命 D 要800国际单位。那蛋白质呢？如果是年轻人，可能至少要每公斤体重1克左右。那老年人如果肾脏没有不好，希望至少到1.2公克。因为老年人同时要对抗肌少症，所以我们希望这个蛋白质多一点。好，补的时候我们尽量希望从食物来，不是去吃那个钙片、维他命 D。那为什么是这样？这是因为以前我们都说，吃钙维他命 D 很好。结果呢，在2022年左右，就有一个很大的研究，他们说，如果你本来没有骨质疏松，本来没有维他命 D 不足，然后呢，你成年人到老年人中间吃了几年的维他命 D 加减钙，有钙或没有钙，结果呢，你骨密度不会长太多，你骨折不会减少。后来发现说，你用补的没有特别效。可是食物上没有说一定不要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钙跟维他命 D 是造骨头的原料。我的骨头里面其实2成是矿物质，差不多8成是蛋白质。所以这东西还是要有。所以我们就只能说你要从食物来。好，食物呢，钙的食物 Google 一下就有。蛋白质你也 Google 一下就有。比较困难的是维他命 D。维他命 D 大致上你要知道。很油的鱼里面的油，它不在鱼里面，是在油里面，所以你真的要从食物得到有点难。譬如说，你如果吃那个鲑鱼，你每天要吃这样一片，一个手掌这么大，对，每天这样才有点困难。所以最好还是要去晒太阳。好，可是这时候美女又跟我说有点困难了。对啊，像我们先以它为这个范本吗？范本哈，夏天现在是夏天嘛哈。无袖就这样假装无袖嘛，对，一颗头加2只手，中午12点的太阳，台北市要晒10分钟才够。对，那请问美女，你愿意晒吗？很热而且会变黑对，而且要把那个防晒拿掉，不能有防晒。对，因为防晒长斑。所以你到底是要防那个皮肤癌，还是要骨质疏松？这个就要选一个。我们的想法是说，不然就是中间把防晒拿掉之后再插回去啦，也是可以啦。这样。可是这个做不到啊。对，好啊，所以做不到，蛮困难的。所以如果真的不足啦，你可能可以补一点维他命 D 的那个药丸，真的是不得已的话，是鱼油吗？可以补鱼油吗？鱼油如果有足够维他命 D，因为看成分，维他命 D 需要的话可以补一点点。那除此之外，很重要的就是下一个叫运动。因为我们刚才讲说，人跌倒才会断嘛。对，所以你要一种运动是长骨头的运动，一种是不要跌倒的运动。所以长骨头的运动呢，是要对抗地心引力，就是我们所谓负重，负重的运动。所以呢，像我们北护分院有2个教授，一个韩德生教授，一个张凯敏教授，他们就找一群老人家，他本来是要训练肌少症，所以就给他做肌力训练，做完之后，他们用身体组成分析，不是用骨密度的机器，因为身体组成分析的，它也可以测肌肉量，也可以测骨量，结果发现说，除了肌肉跟肌力变好之外，骨头的量，也有增加。但是要对抗地心引力的肌力训练才会增加骨头量。再来，不要跌倒，你要做平衡的训练。譬如说我要跌倒的时候，你才会卡住嘛，所以可能像太极啦，平衡训练做一做，你就比较不会跌倒。好，后面更重要的是，本来大家到了30-40岁，骨密度上每年0.5到1慢慢掉。对，停经后妇女比较困难，因为呢，停经后妇女差不多6年，每年是3%在掉，因为跟荷尔蒙有关系。好，所以呢，为什么女生比男生容易得骨质疏松？主要就是停经后那一段掉得非常快。所以不管怎么样，你到了某个年纪，你的骨质疏松的风险就很高。好，
所以呢，它就会有一些危险因子，好，比如说你可以用1分钟骨质疏松危险因子的量表啊，你就算好，这里面有19题，上面只要任何一题写 yes。就应该给医生看，这样子，好不好？所以刚刚医师讲的这个高危险群，他提到了其中一项是停经妇女，是提早停经，就45岁以前就要停经。他才是危险的。对。45岁以前停经的妇女，还有一个年轻的时候不要过度减肥。对，还有一种危险人群我这边是网络上看，不晓得医师这个告诉我们对不对？长期服药也是，长期服用类固醇，不是所有的药。OK，只有类固醇。对，所以才说有一个叫1分钟骨松问卷，那里面就有很多比如说什么类风湿性关节炎啊，有一些特别的病，然后年纪大于多少岁啊，这个你说 yes 的就应该给医生看。另外还有一个工具叫做 FRAX，那这个呢是叫未来10年的骨折风险，有12题，大部分是 yes no yes no yes no， 然后它有骨密度可以算，没有骨密度也可以算。你算完之后，它会给你2个数字。我刚才讲4种骨折，对不对？4种骨折加起来，未来10年的风险，或者髋部骨折加起来风险。如果呢4种骨折加起来大于20%，髋部大于3%，也应该去给医生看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有很多的高危险，还有我刚才讲说那个矮的超过4公分，这些人去给医生看，医生就要做一些评估。评估完之后，如果确定你有骨质疏松，或者是你骨头已经有断掉，对，或还有一些东西，你就应该要治疗。好，回到最开始，主持人有问我一个问题：如果你已经有骨质疏松，吃钙跟维他命 D 有用吗？答案是不够。所有的研究告诉我们说，如果你已经到了骨质疏松的地步，你光是吃那个骨头长不太起来，你一定要用骨质疏松的药物。我们有很多的药，它都会长某些的骨密度。但是重点不是在骨密度，骨密度可能只长5%、10%，厉害的可能长10几%。但是呢，它预防骨折，就是让骨折不会变第2次骨折。最差都是40%，好一点的可以到70%，所以就会让你未来不要再断。我们讲说，骨松最后的结果是断，只要你不断，你就会安心。而且对生活品质会有很大的改善。譬如说我这边断这边嘛，我已经断1次了，你总不希望这边再断1次嘛？对。所以我总希望说你要好好的治疗。那至于治疗的方法实在是非常非常多，因为我们有1天1次的药，1个礼拜1次的药，1个月1次的药，3个月1次的药，6个月1次的药，1年1次的药。重点就是说，如果你真的已经骨松了，或者甚至你已经骨折了，赶快去治疗，然后医师会对你对症下药。没错，理论上是这样。对，然后会按照你的危险性。我们目前把这个需要治疗的，分成这个相对预防的，然后再来就是有高危险的，还有一种叫非常高危险的。那有不同的危险度，然后治疗方针都不同。所以一般医师看到都是老年人，有没有年轻人？就是突然会比你想的年轻一点。通常如果是相对年轻来找我们的，通常都是那个去做健康检查，做就那个骨密度怎么-3点多，然后就来看我，就这样对大部分是女生就是您刚刚讲的对，就停经后的女生大部分是瘦瘦的。这个比例高吗？现在当然是比老年人少可是我的病人里面就比例会蛮高的，因为主要是我自己是看骨松的，所以就是假设我一个门诊有100个病人里面，我差不多有超过一半是看骨质疏松。所以现在的骨松的人是不是比以前更多？我可以这样讲。如果要叫盛行率啦100个人里面有多少个骨质疏松，这个盛行率没有增加。没有增加。对，可是呢，因为我们人有越来越老化。OK， 所以呢，真正有骨松的人是在增加了，因为老年人的比例在增加，所以会骨松的人就会一直增加，比例就增加了。对，那补钙这件事情，通常是这样，所谓 CP 值最高的是补那个cheese片有没有那个方方的cheese片？三明治里面夹的那种。对，通常2片到3片1天就够了。当然其他你比如说喝牛奶或干嘛这样子。那如果有人是不敢喝牛奶的，乳糖不耐症，也不敢吃 cheese， 他怎么办？所以你就要看哪些食物里面有，譬如说什么小鱼干也有啊，香菇也有啊，但是你就要会自己去算。可是也有人说什么 K2 啊、镁啊这些，这是这样子就是钙是一个非常难吸收的东西，所以我吃了100%钙进去，通常只会吸收2成到3成。
你如果有 K 或镁，它的吸收会多一些。可能从3层变3层5或3层变4层。所以如果你可以多补充那些，会让钙的吸收好一点，增加它吸收率。对，概念是这样。OK， 很多人说喝咖啡也会让你的骨质容易骨松。比你想象的没那么严重。OK， 好，目前在骨松的危险因子里面，咖啡没有列为一个重要的危险因子。因为它要喝到蛮大量。所谓蛮大量是这样，就是我们用的是那个英国人那种杯，1杯200cc 小咖啡杯，对，差不多要喝到5杯一天才会有一些上升的风险。所以比你想象中还好一点点，不那么危险。对，没有说一定没危险哈，但是没那么危险。OK， 那刚好提到说这个骨松也可以借由运动来增加就长骨头或者骨密嘛。可是这些人又很怕跌倒。你刚刚讲太极这个可以做，还有什么运动可以做？应该是这样说啦，我们还是强调，如果已经骨松，最重要的是要用药物做治疗。对，因为不管你是补钙、维他命 D、蛋白质等等，它长的都只有一点点。我们至少要用药物才会长到有意义的增加。我们所谓有意义的，至少骨密度要长5% 左右。希望能够长到这样的程度，其他是辅助。OK， 其他都是辅助。所以呢，像平衡的运动，太极是东方的嘛，那西方你如果去找物理治疗师，他们就会教上下阶啊，各式各样的，他都会有一些平衡的运动可以做。可不可以告诉我们，就是家里面有哪一些地区可能是雷区？对于那些老人家来说比较会跌倒。对。跌倒的概念其实分很多种，有叫做内在因素跟外在因素。有一些人天生容易跌倒。我举例，譬如说他已经中风了，有帕金森氏症。或者他用了一些这个安眠药，就是研究告诉我们说，有吃安眠药的比没有吃安眠药的，他的跌倒风险是多33倍，不是3倍。所以如果可以的话，当然就是安眠药可能要少一点。好，那在环境，就是你刚才讲家里的环境，就譬如说，那个什么线啊，好像你们这边那些线，陷阱，要小心嘛。对，再来浴室很滑，所以通常浴室可能要弄个防滑。再来浴室有时候你要装几根可以抓的，或是马桶旁边。对，因为这样你万一真的要跌的时候，有的人可以抓，而且那个要够力，那个如果不够力是整个一起抓下来嘛，那个就很惨，就整个这样跌下来。对，这样也是不行。那再来，有些人喜欢在家里穿袜子，不穿鞋子。那个会比较滑。OK， 这个就容易跌倒，这个是 no good。好，再来还有一件事情是，跌倒常常发生在晚上，是因为我要起来上厕所。那上厕所的时候，我们通常需要有一段时间要适应黑暗。我就什么都没看到，摸黑就跌倒了。所以有些简单的方法是，比如说有一些灯，你只要一踩下地，它就会亮起来，感应式的。对，那这样你就至少可以让这个环境会稍微好一点。其实刚刚医生一直说，如果你骨松，某种程度就是要去给医生看嘛，医生会开药物给你嘛。那有没有可能我毕其功于一役，我就直接去，我也不要去什么晒太阳，我也不要吃这些无为不为什么维他命 D， 我就直接请你帮我开药啊。就是当你在用药的时候，还是要有钙跟维他命 D 跟蛋白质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是原料。好，如果你有用药，可是没有补那些我们所谓的钙、维他命 D、蛋白质。你的效果会减2成。好，所以在用的时候，反而你要该补的还是要补，这样子。所以还是要双管齐下。是的，都是要食补跟药补。那同样的道理，为什么我们说运动还是要？为什么？因为呢，你今天我把你骨头补起来了，如果你一直跌，还是会断嘛。对。好，所以我们从来不是说这个只有用药什么都不要顾，就是不管你糖尿病、高血压、胆固醇。想法都是一样的。第一个叫生活形态，生活形态一定要先做，然后一定是药，可是不能说药物永远是全部这样子。好，今天非常谢谢詹医师来分享这么多，让你照顾你的骨头、照顾你的骨质的一个好的方法。非常谢谢詹医师，也请下个礼拜5持续收看我们健康大前线，谢谢，拜拜。谢谢。